全地亲情服务乡亲，福生社是福建人自己的资讯文化中心。我是主持人 Livia， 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香港是一个美丽宁静、充满温情的城市，亦都是一个法治的社会。暴力行为在社会是所不能容忍和接受。对于近日香港连续出现的任何暴力行为，社会各界纷纷给予强烈的谴责。香港福建社团联会主席吴焕炎带领一众副主席、骨干会员和闽籍乡亲200多人，7月22号走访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总部和警察总部，向依法执法的香港警察表示深切慰问，以实际行动支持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依法施政，对示威者暴力冲击香港中联办、破坏国家机构设施、污损国徽等行为表示最强烈谴责。香港福建社团联会指出，暴徒的行为无视法纪，严重破坏香港现行宪制秩序，触碰一国两制原则底线，是性质恶劣的违法犯罪行为，并呼吁全港市民团结一致，反对暴力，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尊严，维护香港法治和秩序。虽然最近社会出现不和谐的声音，但是我们社会还是需要更多的正能量。冇几日之前，我哋嘅乡亲就积极举办活动，一场主题为与祖国同心、为香港同行嘅文艺演出，为大家带嚟欢乐。由香港福建社团联会新界东分会、香港福建同乡会将军澳分会联合主办嘅与祖国同心、为香港同行文艺演出，7月21号下午喺将军澳举行。中联办新界工作部副部长谢英明出席活动时表示，香港福建联会的会务工作得到了社会各界的充分肯定。他希望香港福建社团联会新界东分会继续发扬爱国爱港精神，为维护香港的繁荣稳定贡献力量。香港福建社团联会新界东分会会长施能诗在致辞入面表示，香港福建社团联会是一个旗帜鲜明、立场坚定的爱国爱港社团。新界东分会坚定支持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依法施政，维护国家的主权和安全。再讲闽籍乡亲和家乡的联系越来越密切，而其中家乡龙岩的发展就日新月异了，值得我们开心。近日龙岩的领导来港探访香港福建社团联会，双方展开座谈，努力实现共赢发展。龙岩市委书记许维泽一行7月15号走访香港福建社团联会，双方围绕今后如何更好地推进龙岩和香港的合作展开交流座谈会。香港福建社团联会主席吴焕炎对许维泽一行的来访表示热烈欢迎。他表示，近年来龙岩经济高速增长，发展空间广阔，香港闽西籍乡亲将以实际行动积极推进龙岩和香港的经贸合作，为家乡建设出一分力。龙岩市委书记许维泽称赞香港福建社团联会在吴焕炎主席的带领下为香港作出的贡献。他表示，近年来在居港闽籍乡亲的大力支持下，龙岩产业基础完善，经济社会保持良好态势，粤港澳大湾区建设为香港提供了一个更广阔的平台。据港闽籍乡亲要把握住发展机遇，在积极融入粤港澳大湾区建设的同时，继续关心和支持龙岩的经济建设和社会发展。接着下来，我们将目光转移到首都北京。国务院新闻办公室19号在北京举行以坚定不移推动绿色发展的福建实践，加快建设高质素高颜值的新福建为主题的庆祝新中国成立70周年福建专场新闻发布会，来自境外外的媒体共89位记者参会。一起同我进入这个会场，听下他们讲些什么。福建省省委书记、省人大常委会主任于卫国出席发布会，并作主题发布和回答记者提问。省委副书记、省长唐登杰、省委常委、常务副省长张志南回答有关提问。于卫国在新闻发布时说，在中国共产党的坚强领导下，福建无论在经济发展、交通运输、阵地功能、贫穷人口、绿色发展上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
去年福建生产总值达到35800亿元人民币，年均增长9.1%，位居全国第十。人均生产总值达到91000元人民币，居于全国第六位。财政收入5045亿元人民币，城乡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分别居于全国第七位和第五位。与此同时，水、大气、生态环境质量多年保持全优，福建既保持了绿水青山，又收获了金山银山。大家知道，总书记在福建工作17年半，亲自领导了福建的改革开放和现代化建设，进行了一系列具有前瞻性、开创性、战略性的理念创新和实践探索，激励引领福建不断前行。党的十八大以来，总书记亲自为福建擘画了机智活、产业优、百姓富、生态美的新福建这个宏伟蓝图。那么今天在参加全国人大福建代表团审议时，总书记进一步丰富了新福建建设的内涵要求。在总书记所提出的新福建发展的宏伟蓝图指引下，我们坚定地践行新发展理念，快推进高质量发展，一个高素质、高颜值的新时代新福建正在崛起。余伟国话，福建充分发挥经济特区、自贸试验区、综合实验区、海事核心区等多区叠加优势，以创新驱动培育新动能，持续推进数字福建建设，坚持环境保护优先和绿色发展导向，创新绿色发展机制，生态福建、清新福建已成为了响亮的品牌。发布会现场同步举办了以新时代新福建为主题的展示，共分为绿水青山、生态福建、创新驱动、实业兴敏、敏台融合第一家园、开放逐浪、丝路远航、今日敏道、四通八达、五大板块和思海匠心多彩非为展区，向与会的境内外媒体展示了高素质、高颜值的新福建。福建省省委书记于伟国在庆祝新中国成立70周年福建专场新闻发布会上表示，福建要致力于营造一个创新、创业、创造的良好环境，努力将每一个城市都打造成一个创新的大孵化器。近几年，福建省以创新驱动为引擎，促进全省高质量发展。福建陆续出台鼓励创新的措施，企业研发投入可以享受最高5%的补助，第二年加大研发还有最高500万元人民币的奖励。同时，福建设立企业技术改造投资基金，为先进制造业企业提供投融资服务。在去年已经完成80亿3500万元人民币投放的基础上，今年新增40亿元人民币，截至今年上半年已经累计带动制造业技改投资超过680亿元人民币。目前福建宁德的锂电新能源领域相关企业已经累计申请国内外专利超过3000项，参与制定行业标准超过40项，宁德亦成为了国内最大的聚合物锂电池生产基地。此外，福建还不断优化营商环境，完善配套服务，审批部门提前介入项目建设，协调建设推进难题。今年以来，福建对接签约民营企业产业项目已经达到近1800项。在国际互联互通方面，自去年年底丝路海运启动运营以来，目前已经公布了50条命名航线，航线已经延伸至非洲、欧洲等一带一路沿线国家，加盟助阵的港航物流企业亦都超过100家。半年来完成集装箱吞吐量55.73万标箱，比去年同期增长10.6%，营商环境持续提升。为两岸同胞谋福祉，永远要做加法，永远冇句号。福建省省委书记于伟国是这样讲的，福建与台湾一水之隔，处在两岸融合发展的最前沿。近几年，福建积极地发挥对台独特优势和作用，加快打造台胞台企登陆第一家园，为两岸融合发展先行先试，闯出新路。
两岸一家人，两岸一家亲，我们两岸同胞的民生福祉也是永远要做加法，永远不会是句号完结。福建不断推出惠台利好政策，冇几耐之前，平潭至高雄海上客运直航开通。这条航线的开通是海峡号自2011年11月底平潭直航台中2013年10月首航台北之后，新开辟的沟通两岸的又一条快速通道。不单止通航，两岸通水、通电、通气等工程亦都相继建成或者正在度推进。2018年8月5号，福建向金门供水工程正式通水，直至今年4月底，福建向金门供水累计超过260万吨。目前妈祖民生供水保障福建段工程亦正在度加快开展设计工作，而向金门妈祖的通气通电工程亦已列入规划。不单止大力度推进闽台连心工程，福建还推出了一系列惠台利台政策，吸引更多的台胞台企来福建落户。接住落嚟，我哋将个目光继续聚焦喺福建，再嚟同我一起快速浏览一下两则动态新闻啦。全国政协重大专项工作委员宣讲团福建宣讲报告会7月22号喺福州举行，各个机关干部一共900多人参加咗宣讲活动。2019年华侨子弟寻根之旅夏令营喺福州举行开营仪式，省政协副主席、自工党福建省委会主委薛慧文出席仪式并且致辞。为了将最新的资讯带给各位乡亲，我们这个节目以后会做少少改变，以后我会多些跟大家去见面的了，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拜拜。